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有忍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三坛岭无诈术，欲觅生辰是止住。尽尽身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打笑吼。若是也甘诸法王，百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没人请，有疑不决只须真。不是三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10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厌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趁他绝虚行，多年光作风尘客。众信邪作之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亦小癌，空拳直伤生死劫。直指违越狂施功，跟进法中续孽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末了因续还数债。讥讽晚餐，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以往真得错。再欲行禅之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无畏说，生切懵懂顽皮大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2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真罪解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吃劳，万两黄金亦晓得。本骨虽生会诸丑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网最高胜，恒沙如来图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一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见海中鸥，一切圣贤如电斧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慧圆明终不失。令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龙漫净土，谁见螳螂人俱撤。大象不居于兔境，大巫不居于小节。莫见广见榜，常未了无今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鲁灵山地。莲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山心地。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远挂圣号。等待十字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极土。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。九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。收圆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。混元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。无影3000对合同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超生。
是得西来白杨子，香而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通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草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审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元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祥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照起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元人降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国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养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左虎蓝颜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收。爱想其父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姓氏冯婉萱，姓氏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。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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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各位点禅师。